这个小伙子不知道干了什么坏事，下午打了个雷，把他的网络给劈没了。整个办公室几十台电脑，就他一个人电脑没网，你说巧不巧？先进入网络设置，看一下本地连接的状态。以太网就是有线连接，显示一个叉就是网线被拔除的意思。但如果网卡坏了，也有可能显示一个叉。另外这个插座刚好在脚底下，我怀疑它是踢松掉了，先插拔一下试一下。重新插拔之后，网络电缆还是显示被拔出。再把网线拔下来，插到测线仪上测一下，看网线有没有信号。测线仪显示8个灯全亮，难道是电脑网卡坏了吗？将网线插到主机上再试一下，网线还是显示被拔除。再将网线插到笔记本上测一下，如果笔记本可以正常使用，那么就确定是电脑网卡坏了。但是插入笔记本之后，网卡依然显示网线被拔除，难道是这根网线的问题吗？换一根新的网线试一下。换了新的网线，依然显示网络被拔除，说明不是网卡和网线的问题。再到机柜这边找到这个网络接口，直接用一根网线接上一个测线仪，然后对线测试一下。测线仪测出的结果是8个灯都是正常显示的，也没有出现短路的现象，说明从桌子底下到机柜的这个网线也是好的。所以说最有可能就是这个交换机的网口坏了，我们用一根网线直接接在这个端口上面，另外一头找一个空的交换机接在这个空的交换机上试一下，看换一个端口之后网络能否正常使用。换了端口之后，再将原来的网线插入到电脑上，看一下网络是否正常。插好之后发现网络已经恢复正常了。交换机上没有贴标识，到底是哪一个端口坏了呢？用巡线仪测一下，测出来是交换机这个端口有问题。把这一根网线拔下来，插入一根新的网线，将这一根网线再接到笔记本上，用笔记本来测试一下这个端口到底是不是坏了。插上之后还是显示网络电缆被拔除，无法正常使用，说明这个交换机的接口确实是被打雷打坏了。